大家好，我是吉儿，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上次提到关于我最近在尝试一些踏出舒适圈的事情，所以感到很焦虑，也分享了踏出舒适圈的小故事。今天要来分析一下我曾经显化成功过的例子，后来我却放弃，退回了礼物，这原因到底是什么呢？不知道你记得我曾经在梦想板上贴了墨西哥，后来得到去墨西哥的旅游机会，但却没有去的例子吗？我后来思考这跟我其他显化成功却放弃的例子有那么一点雷同。我在结婚前有几个约会过的对象都住在国外，当时我对国外的生活也充满了向往。可是每当要进入关系比较正式的阶段，却还是无疾而终。后来我就认识了我老公，我们谈到了未来的规划。我提到学生时代没有成型的一些游学留学计划，有交换学生的，还有1年在台湾，1年在英国双硕士学位的。当时还有带领 YMCA 夏令营的面试机会，也因为已经答应协助同学研究所表演面试，日期有冲突而没有办法参与。我提到我这么想出国是对异国的向往，我对语言跟文化很有兴趣，也希望能够体验不同的生活。而我老公也曾经考虑过日本的工作机会。当天我们聊了很多，也了解了彼此未实现的梦想。这段谈话结束了一阵子，有一件很神奇的事情发生了。我还记得那天我正在上班，就收到他的讯息。他的老板问他说，希望能够请他在美国分公司担任一个管理职位。我之所以说很神奇，是因为他擅长的语言是日文，他一直说他的英文不好，而他在公司10几年间也没有过这样的机会。怎么在我们讨论未来规划时就出现了呢？这个工作地点位于明尼苏达州。一提到这个地方，大家联想到的是很冷的天气，很荒凉的景色。其实尽管是如此，我仍是跃跃欲试因为前面提到的，我喜欢体验新事物嘛，尝试不同的生活。但对于我老公来说，虽然他也会想要尝试但还是有着很大的压力。后来呢，就在不断的考虑当中，公司已经找了其他的人选，这个机会也就消失了。后来我们告诉自己哎呀，明尼苏达这么冷，听说还有暴风雪，这么远，照顾家人又不方便等等。可是其实我内心知道，是恐惧阻碍了我。有一个理论说，除了你自己之外，外面没有别人。所有的人际相遇都是来自于你自己的投射。若是依照这个理论的话，那我所显化出来的一切也是由我自己所出发的咯。从我的角度看出去，我一直想要住在国外，上天就提供了我一种方式。在我单身的时候没有能成行，是源自于我对金钱的匮乏。当时的很多机会，我都觉得自己没有钱，或是会花太多钱。而像外派的这个例子，我仔细思考之后发现说，没有能成行是源自于我另一个更深层的恐惧，害怕没有归属感，一种孤寂跟漂泊的感觉。那这种感觉呢，是我在澳洲打工的时候所植下的。虽然我终于实现在国外旅居的愿望，但那一次是我第一次离开家，然后一切呢都要靠自己，内心常觉得非常的孤单。有的时候看到一群澳洲当地人跟朋友们用餐，我都会觉得好羡慕哦。第一次体会到什么叫做归属感，因为以前不曾失去过，当然也没有感受到自己的拥有了。而这就是当时我所定的心锚，让我在潜意识中产生了恐惧，进而即使在现实当中显化，却阻止了自己。作家阅读人曾说，心理学上有一个心锚效应，指的是人在选择自我设定的抉择点，它可以是绑住一个人 mindset 的最大困局，也可以是帮一个人做出改变的起点。如果没有帮自己重新定锚，就会因为不敢想，找不到目标，没有目标就不会去帮自己设定达成目标的方法跟步骤，没有方法跟步骤，自然什么都不可能。当觉不可能，就告诉自己我不可能改变，然后继续失落与绝望。那么要如何去移动自己的心锚呢？如何改变我们对特定情境、情绪或是想法的固有反应，让自己从固有的模式或习惯中跳脱出来呢？
第一点，我们可以辨识心锚，了解自己现在的心锚是什么。像我有过几次可以出国的机会哦，不管是到国外念书或是居住的机会，最后都没有能够成行。但我当时没有想到他们之间的关联性，所以我也没有辨识出来我对同样的情境在表面上好像很追求，可是在潜意识中其实是存在着抗拒跟恐惧的。那因此呢，问自己，当我遇到困难的时候，我的第一个反应是什么呢？我在哪些情境下感到焦虑或者是沮丧呢？认清这些锚点可以帮助你掌握它们的源头，从而更好的进行调整。第二，设置新的心锚。当你辨识出旧的锚点之后啊，可以选择建立新的锚点。这个可以透过重复积极的行为或者是思维模式来实现。例如说，如果你很习惯在压力下感到焦虑啊，尝试培养一个新的反应。我曾经听过一个 NLP 的导师说过，自己原本对于要在众人面前表达自己感到很没有自信。后来呢，他就给自己设计了一个动作，就是拨头发。当他在拨头发这个动作的时候啊，他在心里告诉自己，我很帅，很有自信。后来他把这个简单的动作呢，这个触觉刺激连接在一起，形成一个新的锚。这也帮助了他稳定自己的内在状态。每当在众人面前感到很焦虑的时候，他就会帅气的拨一下头发，重新稳定自己的心锚。第三，利用正向情绪回想一个让你感到幸福、平静或自信的时刻，并且强烈的重现这个感受。当你再次进入焦虑或者是困难的情境的时候啊，试图唤起这些积极的情绪，这会帮助你调整自己的心锚。像我就可以带领自己回到在出发到澳洲打工前那种兴奋充满希望的心情，回到自己的初衷，好好的感受当下，不要过度聚焦于孤单的感受。第四，重新框架思维，将一个负面情境转变为积极的学习机会。当你感到卡住的时候问自己，我能从这次经历中学到什么？这可以带来什么新的可能性呢？重新定义情境可以帮助你移动锚点，改变你的反应模式。我在澳洲的当时，可以尽可能的开拓自己交友圈，去创造更多的连结，或在一些比较熟悉的事物上制造比较多的归属感。第五，视觉化改变。用冥想或是视觉化的技巧，想象自己在挑战面前冷静稳定的应对。这种心理的演练可以帮助你建立新的心锚，让你在真实情况下更容易做出理性的反应。在得知能够前往明尼苏达的机会的时候，我其实没有做足够的功课跟资讯的搜集，我被我自己的恐惧给困住了。因此一直在自己固化的想象当中，会不会太冷会不会很偏僻一直到后来过了很久，才在偶然间发现说 Minneapolis， 也就是我们原本预定要去的这个城市它拥有全美最大的购物中心美国商城，治安呢也是保持全美前几名，甚至是著名的文化城，有奥格斯伯格学院等高等学府，还有沃克艺术中心、明尼阿波利斯艺术学院以及美术馆、博物馆跟音乐厅等。它还是美国的第3大戏剧市场，戏剧的数量呢仅次于纽约市，居美国第2。这简直是太适合我了嘛，跟我原本所想什么都没有的荒凉天差地别。曾听过恐惧往往比实际情况还要来得巨大，那面对真实，有时候是摆脱恐惧的最好选择。你有过显化差那么一点就成功的经验吗？欢迎下方留言跟我分享，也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小故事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我是吉儿，我邀请你和我一起用吸引力法则将生活显化成一出好戏。我们下次见咯，拜拜。